天天见面，可已经不是一家。我多想叫你一声好儿子。叮铃铃，铃一铃铃，我俩终点相聚。叮铃铃，铃一铃铃，终点父子嘻嘻哈哈。我多想有一个好爸爸。我多想叫你一声好儿子，好儿子，好儿子。回到从前。春天里，篱笆下，我种下一颗小红花。春天的太阳当头照，春天的小雨沙沙下。春天里，篱笆下，我种下一颗小红花。春天的太阳当头照，小雨沙沙下。哎，小弟弟，时间不早了，回家背书吧。小弟弟，快回家吃晚饭吧！啊，春天的小雨沙沙下。哎，谁的书啊？快来领啊！这是我的书，你拿它干什么？怎么样？让给我坐坐吧！啊？你干什么？谁的鞋？快来领啊！谁的鞋？哎呀，快还给我呀！哎呀，小弟弟，你别闹了，我求求你，把这张椅子让给我坐吧。为什么我要让给你呢？小弟弟，我已经跟女朋友在这儿约好了，求求你了。可以呀，你约在那儿，我坐在这儿。你看，这样行不行？这是我们两个人的事儿，你最好别在这儿啊。为什么？我要对他说，我爱你，请你嫁给我吧。你在旁边，他会害羞的。对他说，我爱你，他就嫁给你了。那当然了，这也是我的希望嘛。啊，这约会有这么神吗？当然了，不信你回去问你爸爸。好吧，我这宝座就让给你了。回来了，吉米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想我妈妈嫁给你吗？小傻瓜，再怎么想她也不会嫁给我。我教你个方法，跟她约会。约会？哼，你看她一见我就吹胡子瞪眼睛的，我敢和她约会吗？啊？好吧，这事情就由我来办吧。妈妈，我有个请求，你能答应我吗？妈妈，小傻瓜，等你考试得了满分再提请求吧。现在我什么都不会答应你的，听见吗？春天里，篱笆下，我种下一颗小红花。春天的阳光当头照，春天的小雨沙沙下。爸是阳光，妈是雨，我就是幸福的小红花。很好，给亮亮同学满分。妈妈，你看，满分！嘿嘿，妈妈，你看嘛，哇，真棒哎！妈妈应该奖励你，亮亮。你要满足我的一个请求。说吧。请你和吉米约会吧。什么？和吉米约会？不，这不是我教他的，请你不要误会，千万不要误会，不要误会。这是我自己的主意，妈妈，我想让你知道约会的滋味。这还要你教吗？不行，这个要求我不能答应，绝对不能答应。请不要忘记你的承诺，我下次还会考满分的。
哪位先生丢了鲜花？哎，哪位先生把花丢在这儿了？哪位先生丢了鲜花？快来领啊！先生，这花是你的吗？啊，这花是我的，怎么到您手里去了？你干什么？哎，你怎么抢我的鞋子呀？哎呀，是谁丢的？快来领啊！是我的，把另外一只也拿去吧。好小子，你连鞋都不要了，看你怎么走路。嘿，放心吧，我女朋友正好要送我一双新鞋子呢，你就拿去吧。好吧，那你就等着吧，啊，等着吧。小伙子，我认输了，求你把这椅子让给我好吗？是我先来到这儿的。先生，我自打和女朋友约会，每一次都在这儿。昨天，昨天的昨天，昨天的昨天的昨天，昨天的昨天的昨天的昨天，你说到底是谁先来的呀？要是这么说的话，我第一次约会就是在这张椅子上。如今我的儿子都这么高了，你说是谁先来的呀？啊？那怎么你今天还要约会啊？小伙子，真是不好意思说，我和我老婆已经离婚了。今天和他约会是想和他复婚的。你说的是实话吗？我叫吉米，吉米从来不说假话。你叫吉米，太有意思了。我叫米奇，好吧，这椅子就让给你了。谢谢，谢谢。再见，再见。请问看到一只拿着鲜花的兔子了吗？你是找米奇的吧？你知道他？你要找的那个米奇，他把座位让给我了。他在那边等你呢。我领你去好吗？好，谢谢。走吧。我说，你不等你老婆，跟在我女朋友后边干什么呀？啊！我跟她说，你在这边等她，我把她领过来见你。啊，是吗？谢谢了，快等你老婆去吧。啊！小姐，我能不能在你旁边的椅子上坐一下啊？当然可以。谢谢。小姐，你在这儿等人呢？在这坐坐。今天天气不错，让人感觉很亲切，你说呢？你还挺浪漫的。是啊。对不起先生，这个座位我早就占了，请您让出来好吗？明明是我坐在这儿正陪这位小姐聊天呢，怎么成了占你的了？真是的。这位不是小姐，这位是女士，她是来和我约会的。茉莉，我早就来了，刚才那边有点事，对不起啊。对不起。你不用解释，我都看见了。这位先生，得了，你可以再坐下聊聊。先生，茉莉，请不要这样对待我好不好？茉莉，我们今天是来约会的，你这样对我实在是太不公平了。我是为我的儿子来约会的，你听懂了吗？是亮亮叫我来约会的，你怎么不想想他的一番苦心呢？啊，亮亮是闹着玩的，你倒认真起来了。我说吉米，你的 EQ 是不是太高了点儿了？不是我的 EQ 高，亮亮需要一个妈妈，也想有一个爸爸，你一点都感觉不到吗？啊，茉莉，我感觉得到，你想再把我拴在你的身边，我还感觉得到你在和我争夺儿子。再这样下去，我不得不考虑解雇你了，吉米。好了好了，茉莉，只当我们今天是做了一个游戏，我求你千万不要解雇我好吗？我求你了。好了，我的任务完成了，再见吧，吉米。这，春天里篱笆下，我种下一棵小红花。春天的太阳，Thank you.
失败了是吗？这不要紧的，下次我还会再得满分的。走吧，谢谢。嘿，春天里篱笆下，我种下一棵小红花，春天的太阳。